偏了。那完了，让那女人抓到我们的软肋了。哎，三弟，你可不应该啊！我怎么不应该了？看女人是你的强项啊！你看他又来了，大哥，你们两个别再闹了，也不分个时候。是，哎，大哥，看来我真的是上当了，他不是人。Nothing. I told him nothing, he got nothing. Who's this from?